看到大家都在这步步冰美式，想起来了，我以前也翻车过，就找出来，希望大家都乐呵乐呵。这是以前视频的内容，看这流畅的制作过程，一气呵成。可谁也没想到，他竟然睡着了。2000 years later， 终于露出了一点点，我嫌他露的不够，又加了点叶爽，终于露的还可以了。可我觉得他还能再努力努力，于是又加了一丢丢，彻底翻车了。我们开封猕猴桃16泡酒，猕猴桃用的是软枣猕猴桃，以前用过普通的猕猴桃泡酒，口感一般。这款小的吃起来比大的口感更加柔和，所以选用它和16一起泡。酒体是清爽淡雅的西瓜红，比较特别，但整体口感却不如想象中的好喝，既没有16的果香，又没有猕猴桃的清爽和穿透力，有点失败，不如单独16泡酒更好喝。我还做了10款不同酒泡16的测试，等开封了再分享结果给大家。猕猴桃16泡酒，个人感觉是3星半。我们开封红茶荔枝泡酒，单独荔枝泡酒虽然也好喝，但层次感不够。这次尝试红茶加荔枝的组合，酒体是红茶带来的深红色，入口是荔枝的果香，比单独泡荔枝的果味更明显一些。中口是荔枝的甘甜，荔枝甜度比较大，但泡酒的甜是那种不会让人感觉到腻的甘甜。后口是红茶的滋味。回甘是红茶和荔枝的融合，可能是所用红茶特点不够显著的原因，整体红茶的滋味并不突出，但会让荔枝的滋味更加明显，有层次。我想以后换更好的茶叶，那么茶叶加水果泡酒的结合，又会是一些有意思的组合泡酒。红茶荔枝泡酒，个人感觉是5星。我们开封荔枝樱桃泡酒，里面有一些细小的果肉碎屑，不是絮状形态，而且没有异味，是荔枝泡酒中正常出现的。大家自己泡的话也不用担心。酒体是明亮鲜艳的橙黄色，比较少见，也非常漂亮。入口是樱桃的酸甜，随后是荔枝的甜，回甘是荔枝的果香，酒的鲜爽略带着微微的刺激口感。与单独的荔枝或樱桃泡酒相比，口感的层次增加了许多。樱桃和荔枝的果味在口腔中交替的轻巧的味蕾，内敛而又不张扬，既融合又互补，恰到好处，十分美妙。荔枝樱桃泡酒，个人感觉是5星。
开封荔枝泡酒，荔枝果肉比较松软，所以酒体会出现一些悬浮的果渣，这种情况一般没事儿。像果肉松软的猕猴桃、苹果等都会出现类似的情况。变质的白色絮状物是像棉花一样成团状的，而果渣是散开的形态。酒体是很清透的米黄色，喝起来前口有点甜，中调是若隐若现的荔枝味儿。因为荔枝自身果香没有特别突出，如果基酒的度数很高的话，泡好之后的果味儿不能掩盖掉酒味儿，所以建议用度数相对低一点的酒来泡荔枝酒。荔枝泡酒整体口感中规中矩，所以个人感觉是4星半。我们开封洛神花泡酒，在洛神花中加入苹果，是为了增加口腔中的厚重感，闻起来是淡雅的酸甜气味。酒体是透亮的橙红色，之前有单独泡红苹果酒的品尝视频，口感很一般，颜色也不明亮。而苹果和洛神花在口感和颜色上恰巧刚刚互补，前口是红苹果的甘甜，回甘有洛神花的微酸，洛神花本身的酸腻感被弱化，取而代之的是苹果糯糯的甜味。苹果与洛神花果然相得益彰，不管是颜色还是口感都美得恰到好处。洛神花苹果泡酒，个人感觉是5星。据说这个就是知否中明来爱喝的错认水。我们今天开封，由于度数很低，而且酒体颜色清透自然、清澈如水，所以经常被人叫做错认水。喝起来有一种鼻涕独有的清甜爽口的滋味，果味不是很浓郁，单独喝的话味道很一般。但它独有的清甜爽口，如果搭配其他水果一起泡酒的话，我想可能会是一个很有特点的组合。等遇到合适的水果，再来给大家继续分享。我们开封玫瑰花山楂泡酒，山楂提供了优雅的红色，比起柠檬玫瑰花泡酒，酒体颜色多了一些玫瑰浪漫的气氛。不管是柠檬还是山楂，都会使酒的烈和甜能够柔和过渡，增加了丰富度和层次感。喝一口，山楂独有的酸味十分美妙，玫瑰的花香从嗓子里弥漫回来，香气回荡在整个口腔，优雅持久。如果单独泡玫瑰花，口感会有些单调，过渡不够柔和，所以我觉得玫瑰花加山楂泡酒是最佳搭档。玫瑰花山楂酒5星。我们开封咖啡香蕉泡酒，酒体是明亮的棕红色，冻干香蕉增加了酒中香蕉的香气，因为普通香蕉增加的是酒体的绵密感，但香气不足。入口是特别绵密的酒感，但非常的柔和柔顺。中口是香蕉的香气，后口先是咖啡的香，紧跟着是香蕉的果香。在咖啡香和香蕉香气中，还伴随着威士忌的独特香气，整体滋味特别饱满。加冰饮用的话，清爽感和穿透力增加了很多，但厚重感减少了一些。这款香蕉加冻干香蕉加咖啡豆加威士忌的组合，实在是超乎我的想象，好喝到喝一口就完全不想停下来。咖啡香蕉威士忌泡酒，我觉得是超5星加。